今天又降温了。昨天下午这个饲料也没吃完，那今天早上拌的少一点，那个料都已经冻了，看到了吗？现在就是天气冷，然后鸵鸟排便呢，看到就是拉的这个球状啊，就是羊粪球，就是长干。昨天把这个杂草机啊都那个搬到里面去了。前一段时间不是在这儿粉碎玉米秸秆嘛，然后现在就是天气比较冷了，也不让它吃了，就现在就是吃着这个草粉啊。前2天刚卸了点草粉，花生秧草粉，还得卸个2、3吨吧。这些是有个10来吨了，差不多10来吨。有粉丝问咱们说，鸵鸟现在还能不能养？如果你是北方地区啊，像东北那边啊，就是不建议养的，这个温度太低了。如果是南方的朋友呢，现在还能养啊，没有问题。大鸵鸟呢就是不怕冷，小鸵鸟它怕冷啊。现在养的话，养个10来斤左右的啊，南方的地区就没有问题。就是马上也就到年底了啊，大家如果想养鸵鸟，就是想做这个鸵鸟产业啊，卖鸵鸟肉吧，是吧？咱们这儿呢也能给大家提供这个一年的商品鸟，就是拉回家直接就屠宰杀肉了。你像从小鸟开始养，你需要养1年吧。要是你那里有市场的话，啊，就直接整这个大的就可以，啊，直接屠宰。这个鸵鸟肉吃起来口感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尤其是这种1年左右的鸟啊，这种商品鸟的肉是特别嫩，不管是炖着吃、烧烤啊都可以。它这个鸵鸟肉主要是营养价值也比较高啊，适合这个3高人群吃没有问题。大家可以查阅一下资料啊。这个怎么说呢？也是分地方啊。你看看有的地方人家这个鸵鸟肉就是比较畅销，会跟一些饭店合作啊。你比如说是火锅店呀、烧烤摊、烧烤店，是吧？啊，你要是跟这个饭店合作的话呢，销量就会非常的大啊。大家有感兴趣的，咱们也随时欢迎大家来这个鸵鸟场来参观啊，来实地考察。今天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，大家有什么疑问呢？咱们在视频下方评论留言啊，看到再给大家回复。咱们下期再见。